各位下午好啊，我是九门，我是周嫂。今儿个咱买老北京搁着盒去，走着您呢。北京的京甜红茶糕啊，可没少吃，还没吃过他们家搁着盒呢，今儿咱尝尝去。哎，您瞧我现在的位置啊，在北京的西四路口。今儿个啊，咱让京甜红买炸搁着盒去。要说起这京甜红来啊，在北京开的可早，91年就开了。我还去过呢，在虎王桥路口，那人叫一个多。您看我身后这家店，就是西四新开的京甜红。这京甜红啊，在北京分店是越来越多。我看现在好多旅游景点都有京甜红了。而且现在的京甜红啊，可不止炸糕了，什么都有。我刚才听您说这还有老北京搁着盒呢。没错了，您那现在的京甜红茶糕啊，好吃的可不少，我带您搂了去。得嘞。您要是前一阵来啊，这门口都排下队，因为疫情啊，这人可少多了。咱今儿啊也不买炸糕，主要买他们家搁着盒。跟您搂了去。哎，您看没有？现在京甜红这种类可不少啊，炸糕、烤馒头、豆包、五香排站、搁着盒、小麻花。现在北京因为疫情啊，好多饭馆门口都有这种外卖车了。您下班打这门口一路过，就把晚饭给买了。嘿，真方便。您看现在京甜红啊，连馒头、烙饼、糖三角都有了。哎，九哥，咱别剩着了，买搁着盒去吧。得嘞，听您的。今儿个呀，咱尝尝京甜红的炸搁着盒。这搁着盒啊，算是北京传统小吃。我记得小时候一过年过节啊，每家都炸点儿。京甜红的炸糕啊，可没少吃。今儿咱尝尝搁着盒。哇，这闻着可够香的。这搁着盒炸来真干松，一点都不油。哇，太酥了。有点意思。搁着盒啊，就跟那煎饼似的，拿绿豆面炸的。您听着吃，真酥啊，一点都不油。这有点意思。您瞧这搁着盒，又薄又干松。哇，您瞧里边这层倍儿多。巨好吃，停不下来。这您要吃烙饼一卷更地道。真地道。